暴风雪撕裂的雪山之巅，赛罗领导的新生代奥特曼队伍即将与贝利亚带领的黑暗军团展开一场血与火的殊死较量。眼看一场大战一触即发，就是这个紧张的时间点上，泽塔奥特曼突然走了出来。喂，贝老黑，想要和我师父打架，凭你还不够格，收拾你们这些小猫小狗，我一个人就够了。切切切，牛皮吹得挺大，就怕你一会儿吹破了。就凭你这个三分之一半吊子，我一根小指头就能戳死你。好，看一会儿谁戳死谁，我要出招了，看你们能不能接住。爱你故事大好笑，爱你不可大本呀，爱你对这个绝望不敢哭一场，爱你破了那一场，爱你肚皮的枪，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去吧，配吧，这哪里的披风在吗？这我这一醉卑微的梦，是那黑夜中的乌烟雨露后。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哎呀呀，我唱完了，你们有谁比我唱的好呀？我求求你别唱了，别唱了，泽塔大爷，所有人都唱吐了，你再唱的话，我们就团灭了。就你们这实力也敢出来找我师父打架，简直不自量力。哎，师父他们人呢？都跑哪去了？人怎么没了？奇怪了，小朋友们，我师父他们人呢？你们看见哪去了吧？还有啊，小朋友们，认为我唱的好听的，评论弹幕指加鲜花解锁献花的表情给我哟，谢谢哦。